Hello， 大家好，我是 Grace， 今天来到了白云机场。我要体验一下这个新功能，真的好耐都没咁放松开启一个旅行了。今次大家就同我一起出发去沙马啦。Hello， 准备出发啦。我仲夹住把遮，真系核突嘅，即系而家已经上咗呢个浪桥噶啦，就系准备相机啦，出发啦。酒店的服务真的非常之好，还有免费的机场巴士可以接送。到了到了，这里是亚特兰蒂斯的其中一个门口，它不是正门，但也已经足够华丽了。这里一路上的布置都是很有艺术感的。我们现在已经到了酒店了，我们现在要check in。哇，已经拿了这个房卡了，现在我们就可以check in，可以上房啦！而家系1:27。呢度。哇！哇！二十。哇！真系好耐好耐冇录过呢个Room tour 啦，咁今日呢个 room tour 系列咧，我就唔会讲太多，就只会录影俾大家睇下咁。一入嚟最关注嘅梗系浴室啦，呢度成个主题咧都系亚特兰蒂斯海洋嘅风格啦，好似呢度咁，你就可以见到有只小海龟嘅装饰啦。喺浴室嘅配套方面咧，系真系唔需要担心嘅，基础嘅需求咧都可以满足到。呢一个洗手间系非常之非常之大。呢间48平嘅房咧，无论系睇起身定系住起身咧，都系好阔落嘅。需要用嘅嘢咧，都系应有尽有。每日仲有8支水提供添。今次仲送咗我哋一个欢迎果盘啊！喺浴袍拖鞋方面咧，你可以见到有4对啊。因为呢个房型咧，本身就系为2大2小而设计嘅。每日有免费迷你包。系啊。最中意有啲免费嘢。看看有什麼免費東西給他喝。哦，不錯哦，我想喝魚子奶奶。我們現在就來看看陽台吧。好正啊，這裡竟然有得晾衣服。哇，好漂亮啊。講下你現在的感想。非常之開心有這個行程，看到這麼漂亮的海，心情也舒服了。讲咗咁耐都肚饿啦，咁我哋就喺呢个附近嘅免税商城食啲嘢先啦。接下来我就带大家翻到亚特兰蒂斯睇下呢度嘅水族馆啦。首先呢个区域咧就系未入场嘅，喺酒店嗰边行过嚟咧就可以直接见到呢个经典嘅好震撼嘅大鱼缸噶啦。住客入场咧只需要扫面就得噶啦，系咪好方便呢？入场之后就是这条蓝色的海底隧道了。这条鱼的种类真的很多，基本上每行2-3步你就可以见到下一个鱼缸，见到下一种鱼了。每个鱼缸隔离都有一定的介绍的，用电子荧幕结合动画、文字和图片科普给你听它的属性、种类、特性是什么的。虽然呢我现在都已经忘记了，但是它的展示形式呢真的令我可以停下去认真看它每一个介绍。这里呢就是海星观察区域了，可以和海星有个近距离的接触，但是千万不要令它离开水面。这里就是那种捐入去看鱼的一个观赏区啦，你入了去看之后呢真的好像有种在海底的感觉，可以看得很清楚这些鱼游来游去的。这里呢就是我最期待的白鲸区域啦。亚特兰蒂斯的水族馆呢就一共养了2条白鲸，一条叫 Andy，另外一条就叫 Tina， Andy 就比较活泼，好像现在看到的这条就是 Andy，
咁咧，我朝早去嘅时候咧，佢一直都冇同我玩，就系同啲小朋友玩。Hello， 早晨。这个已经日出了的日出非常之靓，朝早起身跟住行出来这里非常之震撼。现在这个光即想每日都是这个状态。现在是大概朝早六点半的时间，平时的六点半呢我就是在这里上班的，就是在上班的路上。今晚六点半是哇看到这个这么正的景色，真的好放松。